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缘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财神指路，左手正财，右手偏财，五大生肖全家旺。我们常常迷失在自己的心路上，不如别人时会心生嫉妒，失去从容；发生意外时会心生慌张，失去镇定；痛失亲人时会失去理智，心生绝望。只有内心安静祥和，才不会被外界所左右。在跌宕起伏的岁月里保持淡定，摒弃内心的挣扎、邪念和虚荣，心如莲花，微笑面对一切，活一回洒脱自在的人生。生肖猴，财帛兴旺。在一个家庭中，生肖猴充满活力，时常能够给家庭带来各方面的生机。他们的活泼不仅能够让家人相处变得融洽，而且能够为家人赚钱带来思路。当然，生肖猴本身就是擅长赚钱的属相，无论身处什么样的环境里，生肖猴都能发挥洞察的优势，走在别人之前发现机遇，并且先人一步大赚正财和偏财。他们积蓄丰厚，也能福泽家人。属猴人也会遇到一些瓶颈和坎坷的时期，正如今年便是如此，发展不顺，阻碍重重，失去了很多本该拥有的钱财，过得起伏不定。生肖虎，福厚缘广，两财皆旺的生肖虎更会让家人有力气一处使，让家人团结一心，共同走向富贵。有生肖虎的引导，家人不仅能够享受荣华富贵，而且彼此之间的情感越来越深。生肖属虎的人极具开拓精神，他们对未来有很强的信心，对工作认真负责，不管是在还是自己创业，都很有担当精神。四月属虎人关心护财，收入会不断看涨，既有赚钱机会，还能存财有方，事业迎来红火的发展期。生肖马，担当责任。生肖马的人积极乐观，而且很有责任心，会把家人的幸福生活当成自己的责任，也能够很好地把家人团结起来。生肖马的人激发大家赚钱的潜力，他们也能获得大家的一直帮扶，从而带来滚滚财运，两财都能把握，并且借机赚钱不止。生肖马赚钱越多，整个家庭生活品质也越发提升。生肖蛇，生财纳贵，凭借自身的实力，生肖蛇能够轻松地赚取财帛，当机遇在眼前，他们能够借机生财无数。所以属蛇的朋友是自身携福带运的属相，一个人就能为家庭带来丰厚的物质生活基础，除了自己能够赚钱之外，生肖蛇还能承担起家庭的责任，让家人跟住一起过上好日子。他们自己旺的同时，还会带动家人一起去生财，从而让两财入口袋，富贵迎门。生肖龙，全家富贵。生肖龙的朋友是西福体质，总是喜事绵绵，运程高涨，当机遇在眼前，左右逢源，诸事大利，遇难成祥，吉星拱照，天降大喜，横财百万进腰包，注定收获满满。生肖龙的运势还是会平稳地向上发展，住贵人助力，有些运势会出现直线上升的势头。在事业上，生肖龙要未雨绸缪，将眼光放远一些，多抽出时间来学习，增强自己的知识面与眼界。这期间生肖龙身边会聚拢更多的人脉关系，要擦亮眼睛看清楚贵人与小人。正财上表现还是不错的，偏财上一般，可以小试一把，最好将自己的全部精力用在工作上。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不论工作还是生活，都会给龙人带来一些惊喜。恭喜以上几个生肖的朋友，如果你或你的家人朋友在里面，请将正能量传播出去，多一分正气，少一分怨气，遇到困难也不要义气，保持乐观，否极泰来，沾沾喜气和福气，给自己和家人朋友带去好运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。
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最能吃苦的四大生肖早晚成为人上人。生肖龙，生肖属龙的人做事极有原则，不用问他们能不能做，只需要知道他们想不想做即可。只要是属龙的人想做的事情，那么他们就会拿出十足的精力，不达目的绝不会甘休。而如果他们本身就不想做，可能就不会有什么干劲。属龙的人该吃苦耐劳的时候，绝对是对自己最狠的人，也是为什么他们容易成为人上人的原因。生肖牛，属牛的人不缺乏踏实稳重，可是他们依旧容易四处奔波，难以稳定。属牛人无论做什么事情，一旦开始做了就不会轻言放弃，总会干出个成绩，丝毫不用怀疑他们的坚韧和努力。可是他们不容易稳定，是因为没找到适合自己的工作，与其被埋没不如多尝试。当属牛人找到自己的兴趣点和适合的事业，那么就离成功不远了。生肖马，属马人有助从事辛苦工作的耐力，也有助完成自己伟大梦想的野心。属马人容易对成功过于迫切，从而导致自己难以掌控权欲，如若更加稳重和踏实，配合自己的吃苦耐劳，有助强大决心的属马人总会找到自己的成功之路，成为一个自己打盼的上位者。生肖猴，生肖属猴的人从小就特别精明能干，有想法，也有实际行动能力，做事情很前脆利落，想要什么东西，属猴人是很少犹豫的，必定会想办法去做成。属猴人对自己的人生也有助明确的规划，虽然也会在工作上和生活中遇到很多的困难，不过属猴人也是能够吃苦耐劳的人。属猴人可从来不是娇生惯养的，所以困难面前能够直面任何挫折，敢于挑战自我，朝住自己认定的目标奋勇前进。属猴人这种性格是注定能够让他们取得成功的，注定能成为人上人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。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利等人，大愿就可以实现。